其实我看到那个东西的时候，我也很惊讶，这个人怎么会做那么想杀的事情，还被人拍下来？所以是你直播要爆的？真的不好，直播跟人命有关系。这件事情应该也上得了社会吧？男的不会唱歌，演戏跟主持都没有。如果我们之前说核弹没有按的话，那这一颗应该是爱国者飞弹吧？葛思琪说爱国者飞弹及人命爆料，加码 A 咖女星婚变线索，即将要爆。他现在就爆了，在这个 moment 要爆了。来来来，瓜友们这边请。最强狗仔葛思琪7月11号直播，不止爆料萧亚轩靠恋情维持热度，还有名 A 咖女艺人婚姻亮红灯。我们下一场的直播，我要谈的是刚办完婚礼的家庭的一个女配角的家庭的事情。这个女配角呢，她有参加这一次的金曲奖。葛思琪预告将在下次直播奉上这颗大瓜，相关线索先给大家批判起来。这个案子其实也压了很久，大家一直都很好奇他们家。那个影片是跟婚姻相关的？里面有婚姻的结构。我们的写过吗？各家都写过。甚至有些影片流出来，刚好佐证你要讲什么。对，就是照片绝对呼应。台湾的、大陆的？台湾的。他在线上吗？很火热。歌手？出过唱片。出过唱片入围过金曲奖。金曲奖应该是没有入围过，一天到晚参加金曲奖。我觉得他要入围很难。如果他能入围的话，全台湾的会唱歌的歌手都入围了，在镜头面前爱唱台语歌。后来他的专辑里面是国语歌。他是歌手啊，还是他有主持又唱歌又他有多重身份？很有 A 咖。会不会跟我小飞有关吗？我们不要再提关小飞了，人家在现在恋情是真爱。你这句话真的很贱，你那没怎么会贱？你那没承认啊？录影了啊，那么好贱啊！我希望这一段两个剪掉。那你讲萧亚轩说有接到关机电话？其实他没有任何的关机电话，是因为我认为他营救于在这一块。这件事情其实就是事实嘛，就是真相嘛。他不然找我之前长官来对质，长官。他是走在实在的尖端。我想艺人要学，如果要包装，要有什么要学那一套。其实我最近也在跟阿妹。没有，阿妹就我们祝福阿妹。阿妹的形象一直对我们来讲是非常的好，甚至你知道吗？过去啊，阿妹曾经被某家狗仔为了拍恋情，他们在吃饭，狗仔直接把门，包厢门就直接打开，甩了两下就走了。阿妹完全没有恶言相向，也没提高。啊，那对，我知道了。那我觉得这样子就非常的打击。最近我很少拍戏。最近啊。可以让我休息一下吗？对啊，如果我们之前说核弹没有按的话，那这一颗应该是爱国者飞弹吧？所以是你直播要爆的？真的不好直播，跟人命有关系。这件事情应该也上得了社会吧？男的，跟我年纪差不多吧，不会唱歌。演戏跟主持都没有，他可以白也可以黑，对啊，他如果要黑的话，比谁都还要黑。我也没有遇过这样的事情，是因为这样的事情对我而言冲击有点太大。有声音有影像，这个人怎么会做那种想杀的事情？他被你拍下来，线报的东西的证据太强了，对，强到说我们可能连拿起相机、拿起 DV 的机会都不需要就可以做，就是完整到一个，因为也不好访问，因为访问他一定是否认嘛，就这样，别再问了，我现在头有点晕了，我觉得我每次来这边就没好事。